歌声，哎呀，你不是我的哥哥哟。在京韵大鼓当中，我们常会运用三弦，我也这一次第一次看到咱们陕北民歌当中用三弦。对，陕北也有陕北的三弦、哦、啊，它已经有2000多年的历史了。真棒！它是说书里边的最主要的伴奏乐器。嗯，这几位这几位大爷都是从家乡带来的鼻祖老师，有我的师哥。哎，要不然让师哥唱一段得了，陕北说书怎么样？陕北说书是见什么可以唱什么是不？可以，来，可以，来，师哥，来，师哥。先说郎平老师吧，郎平老师好。郎平老师，郎平老师在上听，陕北说书给你来助兴，星光大道上你高兴，我祝你漂亮又年轻啊。还说谁？说朱迅。朱迅也长得也真漂亮，好像院里边的长根就下铁塔。小弟也长得也真的帅，主持起来美女们也把你给。有吗？你们两个真是黄金搭的档，星光也大道上咱夕阳呀。要不您唱一唱苏文的对手乔立拜，没问题，给他点压力。啊，真的吗？想法真的，你真的可以唱乔立拜吗？好，开始唱啊。星光大道好舞台，歌手都想参赛来，周赛月赛早学赛，每年都会出人才。感谢这个好平台，有请下一位乔立拜。把我们的词都说了。